长期以来，我国的发动机技术，尤其是航空发动机技术，一直落后于欧美国家。这也让国内外很多关心中国发展的人认为，如果没有俄制发动机撑着，中国空军战机大多都会趴窝。是的，航空发动机被称为是现代工业制造领域中的皇冠。实际上，全世界能够自主研发生产航空发动机的国家只有中美俄英法，也就是联合国5常，而且这还只是在条件放松的情况下。为了缩小中国与其他国家之间的差距，也为了不受制于人，国家早已专门立项，集中力量攻克中国航空工业的心脏病。而这里面除了中国航空人的汗水与努力，还有一种要素不得不具备，这就是氖。这是一种稀有的金属元素，全世界已经探明的储量也不过2500吨。而早在7年前，中国就已经在陕西省发现了一座大型矿藏，其中氖的储量达到了176吨，占到了全球储量的7%，仅次于智利、美国、俄罗斯以及哈萨克斯坦。为什么说这种元素对航空工业这么重要？原因就在于发动机中最重要的零部件单晶叶片必须用氖金属制造。众所周知，现代航空发动机的原理就是利用吸入的空气加热后向后喷出，形成反推力，推动飞机飞行。而完成吸入和喷出空气过程的就是发动机内部那风扇一样的单晶叶片。但是这一过程所产生的热量通常高达1700摄氏度，连钛金属都承受不了。而氖的熔点则高达3180摄氏度，也就是说，在已经探明的金属元素里，只有它才能被用作制造单晶叶片。而且不仅是航空发动机，航天活动使用的火箭引擎也必须用它来制造。这就是为什么在氖元素1克折合人民币300元的天价之下，全世界依旧对这种稀有金属供不应求。据资料显示，全世界80%的氖元素都被用于制造航空发动机，而大多被美国等国垄断。如今中国境内发现了这样一座稀有矿藏，无疑是对中国的航空发动机事业打了一剂强心针。事实上，这剂强心针确实起到了不小的作用。随着我国涡扇系列发动机的依次亮相，相信在不久的将来，中国航发一定能比肩美俄。如果您觉得我们的节目还不错，请点击我的头像，免费订阅军事地头条号。长期监控发动机的原理就是利用吸入的空气加热后向后喷出，形成反推力，推动飞机飞行。而完成吸入和喷出空气过程的就是发动机内部那风扇一样的单晶叶片。但是这一过程所产生的热量通常高达1700摄氏度，连钛金属都承受不了。而氖的熔点则高达3180摄氏度，也就是说，在已经探明的金属元素里，只有它才能被用作制造单晶叶片。世界已经探明的储量也不过2500吨。而早在7年前，中国就已经在陕西省发现了一座大型矿藏，其中氖的储量达到了176吨，占到了全球储量的7%，仅次于智利、美国、俄罗斯以及哈萨克斯坦。为什么说这种元素对航空工业这么重要？原因就在于发动机中最重要的零部件单晶叶片必须用氖金属制造。众所周知，现代航空，而且不仅是航空发动机，航天活动使用的火箭引擎也必须用它来制造。这就是为什么在氖元素1克折合人民币300元的天价之下，全世界依旧对这种稀有金属供不应求。据资料显示，全世界80%的氖元素都被用于制造航空发动机，而大多被美国等国垄断。如今中国境内发现了这样一座稀有矿藏，无疑是对中国的航空发动机事业打了一剂强心。长期以来，我国的发动机技术，尤其是航空发动机技术，一直落后于欧美国家。这也让国内外很多关心中国发展的人认为，如果没有俄制发动机撑着，中国空军战机大多都会趴窝。是的，航空发动机被称为是现代工业制造领域中的皇冠。实际上，全世界能够自主研发生产航空发动机的国家只有中美俄英法，也就是联合国5常，而且这还只是在条件放松的情况下。为了缩小中国与其他国家之间的差距，也为了不受制于人，国家早已专门立项，集中力量攻克中国航空工业的心脏病。而这里面除了中国航空人的汗水与努力，还有一种要素不得不具备，这就是氖。这是一种稀有的金属元素，全